有点损啊，好像我小时候干过的事。全网对应激反应导致猫生病比喻最形象的解释来了，开始。这猫啊，身体里边有个小房间，这个小房间里边关的都是谁呢？疱疹病毒、飞状病毒、冠状病毒，各种乱七八糟的病毒和细菌。最要命的是，里边还有一个大 boss， 叫猫瘟病毒，吓人不？这个房间的门上有一把锁头，它是锁着的，平时这个锁头打不开，这些玩意儿也跑不出来。重点来了，这个应急反应啊，就是开这把锁的钥匙。一旦这扇门要是被这把钥匙给打开，那你想想那后果老惨了。但是也不用过度害怕，因为猫身体里边还有免疫力和抵抗力这两个东西，就是这个锁头上生的锈。免疫力和抵抗力越高，这个锈的就越狠越死。生锈的锁头，这钥匙肯定是很难打开的吧？但是如果这个应急反应过重，这个钥匙就越结实，它就给它一直拧啊拧啊，雇佣啊雇佣啊，这个锈慢慢就掉了，这个锁头还会被打开。最怕的就是猫瘟病毒这个大 boss 跑出来，那玩意儿它要命啊！咋办？找外援呢？外援就是疫苗啊，这个疫苗就相当于啥呢？给这个锁眼拿五链胶给它堵上了。而且疫苗还要打全，1针不行，得来3针，甚至得4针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锁眼我堵1次还不行，我堵2次、3次、4次，有点损啊，好像我小时候干过的事。所以，当这个疫苗和免疫力、抵抗力相结合，这个锁眼被5链胶水堵上，锁到其他地方锈死，你像这钥匙还能打得开，费死劲。我这么解释大家就明白了吧？所以说，为啥买小奶猫它风险大在哪儿？小奶猫啊，这个锁头是全新的呀，全新的锁头，一点锈没有。又没有5链胶水把锁眼堵上，那应激这把钥匙不一站打开了，里边东西全跑出来了，完犊子。所以啊，选月龄比较大的猫，因为它身体足够强壮，这个免疫力和抵抗力足够强，这个锁头生的锈就多，然后再搭上疫苗打全了，抗体又足够，这个锁眼被5链胶水堵了一层又一层，这个时候应激这把钥匙还想把这个锁头打开，累死你。